敢出征。40秒，40秒。明白。30秒，30秒。20秒，20秒。现在万事俱备，只等发射。我们等待着一飞冲天的时刻。10秒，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点火！点火！长征七号遥三运载火箭已经托举着天舟二号货运飞船升空了。现在我们看到应该是火箭舰体上看这个助推器的摄像头拍摄的画面。这个时候呢，从地面还可以拍摄到火箭升空时候，产生的这些火光。好，这个镜头实际上是我们在火箭的舰体上朝着地球的方向，朝下啊，朝地面拍摄的这个画面。现在是朝天上拍的，就是地面拍的天上的。阵地1212，跟踪正常。好，接下来可能我们会听到一系列的有关于正常的口令哈、因为上升过程中呢，会有不同的测控站来对火箭进行这种接力的监测。这依然是从火箭上朝地面的方向来进行拍摄。遥测信号正常，文昌飞行正常。现在已经飞行了93秒的时间。我们刚才说到了，这一次呢，运载天舟二号货运飞船的是长征七号运载火箭。遥测信号正常。这也是我国载人航天工程发射货运飞船研制的新一代的叫中型运载火箭，方总对吧？对的。因为它我们的天舟二号货运飞船的总重其实没有核心舱那么重，所以并不需要像长征五号 B 那样的运载火箭来进行发射，这样可以节省很多的燃料，提升效率。好，我们看到随着高度的升高哈、我们这个火焰的这个好像也在发生一些新的变化，应该是空气变得更稀薄了。文昌光学雷达跟踪正常，遥测信号正常，文昌飞行正常。这一次呢，天舟二号货运飞船被送到预定轨道之后，将会最终和我们中国空间站首个舱段天河核心舱来进行一种精准的对接。在这个对接之前哈、为了实现和核心舱的这样一个比较顺利的高效对接，所以我们需要进行一种叫做零窗口的发射。方总来给我们介绍一下为什么要进行零窗口的意思，我理解就是在几点几分几秒的时候，按照预定的时间我们必须要发射它。那这样发射有什么好处？对，零窗口就是、我们看到现在有一个关键的动作哈、这个是助推器分离了，大概是3分钟左右发射。哎，我们看到非常漂亮的一个画面，四个助推器朝着四个方向分离，一级分离。好，这个时候我们的助推器和一级现在已经分离开来了。跟踪正常。那这个时候正在推进的是火箭的二级发动机。抛整流罩。好，抛整流罩。好，很快。6分多钟一抛。很快。好，每一次有一个关键节点完成的时候啊，我们听到现场就会响起热烈的掌声。整流罩抛弃就说明我们基本上已经出了大气层这样一个范围。整流罩因为它固定发动机关机，它最大的这个关键的作用就是要保护我们的天舟二号飞船在空气当中不要受到高速气流的冲刷，
是吧？当飞出这个大气层之后呢，气流产生的影响小了，我们就可以把整流罩给抛弃。对，抛弃整流罩也是为了减轻重量。摆动发动机关机。对，对的，也是就是整流罩也起到一个就是防护的作用，还有热的防护的作用。我们又听到了一阵掌声。船舰分离。好，透过飞船上的这个载荷镜头，我们可以非常清楚地看到我们的飞船和我们的运载火箭现在已经分离了。那运载火箭已经缓缓地离开我们的天舟二号飞船远去。接下来的这段时间，我们需要耐心地等待天舟二号的太阳帆板完全展开哈，这可能还需要一段的时间。对，它太阳帆板大约在船舰分离两分钟以后。嗯，哦，在两分钟之后竟会进行太阳帆板的打开。我们现在看到是一个动画的状态，这个动画状态应该就是太阳帆板在打开的过程中它的一个动作。嗯，那行，那我这个开了无所谓。好，现在太阳帆板已经完全展开了，因为这个时候我没有办法再有另外一个飞行器来对我们的天舟二号进行实际的拍摄，所以呢，我们只能通过动画来感受一下太阳帆板展开的这个过程。当然了，当它接近核心舱的时候，就会有另外的一个互拍的机会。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专家、同志们，根据运载火箭飞行数据和北京航天飞行控制中心的通报，长征七号运载火箭飞行正常，天舟二号货运飞船已准确进入预定轨道，太阳帆板展开到位，飞船工况正常。现在我宣布，此次发射取得圆满成功。在此，我代表西昌卫星发射中心、文昌航天发射场和文昌发射场区任务指挥部，对参加这次任务的所有单位和全体参演测试人员表示热烈祝贺，对莅临指导的各位领导和专家表示衷心感谢。此次任务发射阶段工作到此结束，谢谢大家。